江雪宁，你今日身体可感觉舒适了一些？你本是璞玉，若不雕琢，难免可惜。昨日是学生冒犯了，还请先生不吝赐教。算你还有自知之明。那既如此，你就把老夫昨日所讲的那篇真理背诵给大家听听吧。怎么还提真理啊？书都没了，而且昨天也没说背诵啊。旁人背不出来，情有可原。可是这位江姑娘自诩才高八斗，学识过人，连老夫的课都不愿意听，想必是早已倒背如流了吧？回先生，学生并不能背诵。先是赵夫子的课上，你说看不懂书文，接着又是老夫的课，你不愿意听。3天2头顶撞夫子，老夫还以为你是恃才傲物，难免有些狂背，却不想连这么一篇区区小文都背不上来。原来你是腹中空空的蠢材呀！先生这话也太过分了吧？宁宁她不是……殿下，所谓伴读是要陪您读书，学文识礼。想当年老夫教导先皇读书时，先皇尚且尊师重道，从不违背老夫之所言。难道殿下连先皇之力都要违背吗？你，殿下，不必再为我争执了。学生甘愿领罚。好，那今日老夫就要替翰林院的夫子们好好教训教训你这狂悖之徒，日后如有再犯，定当重罚。王九这个老匹夫，分明就是找茬儿，还拿先皇来压我，简直欺人太甚！本公主一定要讨。殿下，你轻一点。我从前在家也没少挨打，这点小伤算不了什么。在家是在家，在这儿你就是我的人。不行，我现在就去找母后，把这个王九赶出宫去。哎，江姐姐，你说殿下真能让王夫子离开吗？王九曾为先皇授课，虽古板了些，却是翰林院中资历最老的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可是我听我爹说，他本没教过什么正课，都是因为平南王叛乱的时候杀了很多翰林，这才让他有了资历。现在知道这些也没用了。王老夫子让我做一首诗，还说下午要查，我可做不好什么正经诗文，还是先想想该怎么应付吧。遇事不决，得看卦学。啊！天哪！怎么了？你快说呀！这是个小人卦，卦上说雪宁你是得罪了人，才会被夫子针对的。宁儿，应该不至于是他吧？哎呀，今儿还真是巧了，继儿你这身衣服的颜色正是淑儿最喜欢的。看着你们2个青春年少，哀家还真是老了呢。殿下，这是石斛人参茶，补气养体，秋冬饮用最为相宜了。谢谢。继儿，你往日里进学，
可不像今日这般沉默寡言呀。母后，儿臣以为若无话聊，大可不聊，无需硬聊。儿臣还约了燕莲，就不在此多做了。你给我坐下。母后，母后，冒冒失失、慌慌张张的，成何体统啊？什么事儿啊？我是来找王兄的。哎，阿说也在这儿啊。王兄，这可就是你的不是了。阿说还未出嫁呢，你们两个这样不合适吧？打小一块长大的，又是一家人，有什么不合适啊？母后，王老夫子可说了，阴阳有序，男尊女卑，这是自古以来的礼法。王老夫子还说了，男女7岁不得同席，后宫女子不得干政。王九这个老东西，竟教些什么迂腐的道理？来人呢？姑母，王老先生可是翰林院首席，前几日还向圣上提了立皇太帝之事呢。什么皇太帝啊？母后，儿臣与芷仪先行一步，就不打扰你们喝茶了。走。怎么了？见过先生。搞什么名堂？不想学琴，也不必如此吧？学生自知顽劣无状，特来向先生请罪，还请先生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让夫子们再为难我了。什么意思啊？所以，果真不是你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详细说来。二哥，这次你可得好好谢谢我，要不是本公主冰雪聪明，你可就名节不保了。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我看你这书读到歪路上去了吧？糟了，都怪你！答应了年年要把这个王九赶走，他定要觉得我说话不算话了。这个王九，私自调换伴读课本，欺上瞒下也就罢了，还挟私报复。还有那个赵延红，产上欺下，趋炎附势，两个人都是风骨气度全无，这样的人，翰林院可留不得他们。不过我这几日瞧着，王九他们似乎对薛叔颇为恭敬。先生您说，这该不会是薛家的意思吧？连你都发现他们的关系了？什么叫连我啊？半个月前，这个王九跟赵彦宏替定国公起草了一封奏折，是请立皇太帝之事。但幸好薛家因为生嗣之事触怒了圣上，这才压了下来。薛家在外朝结交6部重臣，于宫中又安插眼线人手，早已根深蒂固。如今满朝上下只有咽喉也忠心为国，堪可与之对垒。是以薛家视燕家为眼中钉，定要除之后快。没错，不过燕家在军中声望颇高，如今的大前北有大越铁骑虎视眈眈，南有平南王多年作乱，薛家想动燕家，等闲罪名可不得撼动，所以这才把主意打到了勾结逆党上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他们让周银之进入侯府，偷窃侯爷的笔迹印信，想要伪造与逆党来往的书信。不过眼下圣上将查逆党一案交予了刑部，先生又用漕运生死案困住了薛远，局势倒也不算太坏。可是我也想不通啊，我不过一个区区的伴读，又没有什么出众之处，这薛家何苦动用翰林院来针对于我？学生胡言乱语，不过是一些猜测，先生莫见怪。
我早晚要死在我这张嘴上。才智虽然平平，不算出众，不过你不是说王九要让你作诗吗？我这正好有一首，到时候你就把这给他，说是你写的，届时看他怎么说。夜月明如玉，空山不变花。云来一庭岸，风去百枝霞。这写的也太好了，王老夫子能信吗？不用管他信不信，你只需要说是你自己做的。先生这是想帮我？想得到美。我领着太子少师的职，自是要将翰林院中薛家的爪牙兜出去。你的这桩事，只不过是顺势而为罢了。哦，倒是你，之前总吵着嚷着要出宫，那为何不趁此机会顺势出宫呢？我是不喜欢宫里，但这里是站得最高的地方，只有努力学习，变得更好，才有可能帮到燕家，帮到燕陵。学生迟早是要走的，但希望是不留遗憾的离开。想要逆转命运，就断没有半途而废的道理。逆转命运？那我现在就抄一份。等等。其实伤的不重，就是薄一怕我疼，所以包的厚了些。宫中用纸皆有定例，你们那儿内务府送的纸都是兵役纸跟白鹿纸，而我这里用的是宫中诚心堂储的纸。你把这首诗背下来，回去再默写，免得让人见了生事。不愧是反贼，如此细节都不放过。听见了没有？先生说的是，学生这就背。风去百枝霞。这当真是你写的？学生受了责罚，自是要努力些，苦思冥想许久，好不容易才写下此诗，还请先生指教，这押韵如何？光押这韵有什么用啊？这既无意境，又无逻辑。赵大人，尤其是这句“空山不变花”，更是不知所云呐。前面还在空山，这转眼就是一庭岸，倒是切题。有风有月，有山有花，还有云，就是太不入流了。先生此话当真？自是当真。王老先生。哦，谢大人。谢大人因何来此啊？王老先生，这首诗可否借谢某一观？哦，您请过目。谢大人以为这首诗写得如何呀？我倒不知，这诗原来不入流，有这么差吗？啊，是，那您的意思是？二位见笑了，这首诗是在下旧日之细作，胡乱邹成，上不得台面。谢某不敢班门弄斧，肆意评判。谢大人，这，宁儿，这首诗到底怎么回事？先生恕罪，我今日在您那练琴，因担心王老夫子的作业，所以顺手借了一张。学生知错了，我这就去罚站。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王老夫子昨日主动请辞，告老还乡，说是自己学识有限，教不了长公主。圣上批复了一个准字，还把赵夫子调去赣州做朝奉郎了。翰林院讲学好歹是从5品，朝奉郎是6品官，还去赣州那样的偏远之处，
赵夫子那样的人怎么可能？哎呀，千真万确，要不我怎么说是大事呢？哎，你们说，两位夫子犯了什么事啊？还能是什么事啊？先生们尽力教学，多的不过是责罚了江雪宁几次。我跟你们说，一定是他求了公主殿下才会这样的。薛姐姐，你与公主殿下最是相熟了，你可得劝劝她，莫要听了小人谗言。好了，江姑娘也是咱们的同窗，何苦如此针锋相对呢？我瞧着她人不错，往后还要好好相处才是呢。怎么连你也……一个小小的翰林院，已有那么多的党附之士；一个五品讲学，居然连一首诗的好坏都分不清。朕昨日稍加问询，便得知他那官位来路不正。现在放眼满朝，还不知道有多少官员相互勾结。圣上息怒，眼下还未查清，结论不宜过早。不过，臣也发现，翰林院起草的不少奏折，都与定国公府有关。这真是朕的好舅父啊！你瞧瞧，这是吏部今晨送上来的折子。刑部尚书之位空悬已久，户部尚书又告老还乡，吏部给朕起草的候选之人，大半都与薛家有关。朕实在是难以决断。冀北道监察御史顾春芳，本就是刑部外放的官员，又曾是圣上的老师，不如让他接任刑部尚书。顾老确实是合适人选，既与薛家无旧，又无结党之嫌。可这户部侍郎江伯游，圣上觉得如何？朕怎么听说，在伴读之中有一位江姑娘，正是这江伯游的女儿。朕还听说，你与这江姑娘颇为相熟。师生之意罢了，没多么相熟。罢了，这江伯游虽说不上是什么极有本事的，倒也是小心谨慎。谢请你一贯善识人，就由他来顶上吧。但凭圣上裁决。你说什么？你升迁了？怎么会这么突然呢？这寻常的侍郎，怎么也得外派个3年5载，回来方能搏一搏这尚书之职。你怎么就平白无故的升迁了？这太奇怪了吧？你说呢？我还觉得奇怪了。本来还以为也就在这个位置上做到告老还乡了，可没想到这临了，竟有这样的机缘啊！哎呀，慧姐儿，去写封信给宫里打听打听。哎，等，夫人啊，你要写什么信呢？哎呀，这怎么就不能写信了？写封信给宫里的宁丫头，让她打听打听是怎么回事嘛。我说夫人呐，你以为这皇宫它是什么地方啊？啊，你想打听什么消息就能打听什么消息啊？好，我不打听就不打听嘛。那总可以写封信叮嘱她好好守宫里的规矩。哎呀，不用你操心呐。你是不知道，我最近正给慧姐儿相看亲事，瞧得上眼的人家还嫌咱们家门楣矮一截呢。你现在不是升迁了吗？那可不一样了，说不定对咱们家慧姐儿的亲事是大大的有好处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怎么能让宫里那个给坏了事呀？哎呀，夫人，正因为如此，所以你才要少生是非呀。我怎么生是非了？你给我说清楚。爹爹误现在会母亲了。母亲这也是关心则乱嘛。爹爹此番升迁，定会招人眼红，而妹妹在宫中更不知道有多少人盯着。母亲呀，是怕妹妹不知这其中的利害，所以才想要去信叮嘱嘛。听见了吗？人家慧姐儿都看到了。我才不信你有这样的好心。还是我们慧姐儿懂事。去。况且呀，我们一家人之间，若是得了升迁这样的好消息不告诉她，妹妹若是知道了，怕是要觉得委屈呢。也罢，那就按你们说的，去给宫里写封信，但是记住了啊，写些好听的话、问候的话啊，别有的没的往上瞎写。是。如了你的意啦。谢老爷。